那天呢，我就接到我一个朋友的电话，他就告诉我他最近健康非常的糟糕，因为呢天天莫名其妙的疲累啊，虽然睡够也是很疲累，然后也不久前就是因为心脏跳动的不规律而去做了一些手术。然后呢，我就问他，请问你有曾经中过新冠吗？他讲有，可是我的问题新冠并不是很严重啊，症状不是很厉害。其实朋友们，我要告诉你的就是，只要你中的新冠，不管是严重还是不严重，都是严重的。OK， 很多人以为，哎呀，都没有什么症状嘛。我告诉你，它是严重的，因为呢，已经被证实呢，他们的研究发现到呢，只要中新冠的人啊，70%呢。最少有一个器官是损伤的，还有呢，30%是多种器官的损伤，有一些甚至到1年后，这个多种器官损伤都还在。所以呢，我们不要以为哎呀没有事了，中新冠都没有什么问题了，因为没有症状或者一点点症状。不要忘记哦，大症状只有10多%而已。80多%是没有什么大症状，伤风咳嗽而已。但是这个伤风咳嗽非比以前的伤风咳嗽哦，这个病毒不是以前的病毒哦，所以这种病毒会破坏很多的器官，尤其是心脏有很多的莫名其妙的猝死的问题，对吗？中风猝死啊，另外一个就是神经系统哦。为什么现在很多人一直忘记，脑雾，甚至做不到工？因为呢，这新冠的病毒本身呢，会带来后遗症，所谓的长新冠，所以不要以为是件小事哦。甚至我那天看到一个病人，他告诉我，他已经咳嗽，他哭着在我面前，他讲：“你知道我是本来很健康，我在今年才40多岁，我是很健康的。可是我因为中了新冠之后，就咳嗽了2、3个月、3、4个月，而去 check 一下，竟然得到肺癌第4期。”所以不要以为是小事，你知道吗？这新冠病毒能够改变这个身体的 DNA 哦，而且它最重要，还引起身体的免疫力失调。这免疫力的失调会引起发炎，所以这个发炎的问题，长期慢性的发炎都会让身体变化，所以是危险的。希望大家能够注意，明白这件事情，也share给更多人。所以千万要保守自己，不要得到新冠的病毒。如果你对这个很有兴趣的话，你可以来听我的讲座会，在22号12月，是星期天下午3点。所以希望这个能够帮助大家更加的有聪明不要无知而灭亡。我是 Dr. Rebecca， 再见，拜拜。